哎呀，好久没有下来了，今天6级分啊，小1级，太久没下来呀，连狗子都生气了，在我船上拉好东西呀。啊，今天采购时运啊，采购时运，水有点浑，风浪又很大。屁股带塌，是不是裂了？是不是？啊，没有，好好的。最近变胖啊，朋友们好，太久没有出来钓鱼了，然后今天风稍微小那么1级，然后几个船队的商量一下，说一起出来钓。好，这不出来了，外面浪还是很大哦。走。出来钓鱼呀！这条是没有前途的。哇，咸死了！来，开看。哎，你开机那么慢，早就跟你讲好东西了。一只那个兰花蟹这么大。我看得见，不知道回家看一下，看有没有看见。这种精彩时刻，你个摄影师怎么当的？因为你出来都是昆居人民啊。嘿嘿，开湖了啊！哎，是啊。现在满潮开退啊，这边流水特别的大，然后我们找了这个靠山边，水流比较小一点。开湖了，2多。已经没钓鱼了，这个鱼的。哇，好大一股蟒啊！这个是我目前为止钓过最大的硬骨。溜起来，我要炖它。快点，剪掉！哎呀，我的直线要完了，从它嘴巴那个位置剪。哦，你可以呀，连一下子剪那么长。啊！不要紧张了，硬骨鳗了。开玩笑，也是大的硬骨鳗了。谁跟你说的？拉起来看看，来，一样也是硬骨鳗。哎，不会动，完蛋了。哎呀，硬骨鳗。你看，捅了硬骨鳗的窝了，哦，全是大号的，全是特大型的，太凶残了。这条是黑鲷了啊，兄弟，100%的黑鲷，不是黑鲷我吃了它。希望不是黑雕。哎呀，黄的，赶紧吃了它！黄的我也吃了它，黄的都是我吃它。我要你现吃啊！回头起锅烧油。费酒啊！可以，不错，连杆思密达。不是说我钓不到鱼的啊。哼。没准你一条目标鱼都还没钓到，你知道吗？我让给你知道吗？不然网友大家都啊，哇，这哎这，哦呦，一条了啊！过去，常规操作。哎，这次管的有点悬啊，为什么不动？有抄完吗？抄完在后面。直接提起来吧，它可能挂住了。一勒一次啊！刚才一只石头蟹都已经出水面了，然后为了开机拍一下，给拍没了。挺大个的。一勒一次啊！手里一把竿吊着一条鱼啊，这边一把竿又在吃。黑准备挑逗的不要的。这边个头比较小，但是现在没有办法，哪里水流都很大，所以决定在这边先钓一钓啊，先拉一拉小奶钓，水色浑哦，有鱼叫大家一起钓啊，猴哥，哎呀，没了，杆子都拉跑了，还有一条船也过来了。
不好意思啊，大不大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，猴哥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差不多，差不多，也是个4两半斤的。哎呦，不错不错不错。目前为止最大的哈。啊。半斤的鱼，目前为止有点小地不了。嗯。一会儿流差不多了，我们要去外面生产去钓啊。嗯。呀，猴哥！哎呀！把别人叫来了，大鱼都让人钓了。这是好事，这是好事。心里在默念：哪看大仙宝鱼啊？完了。啊。1、2斤有啊？有。一条就回本了。这一条，1斤半的话，大100多了，160、170。啊。牛逼，猴哥！气泡鱼啊！嗯。好，猴哥，捏。不生气的。因为你摸它下面太舒服了，是吧？你要揍它，知道吗？起来了。这个小眼神。先养的单纯一点。打沉底啊，品种就是多啊。我这个沙尖大啊。大。这吃扣这么厉害。我感觉像香头啊。哦。个头应该还行。半斤的。嗨的。嗯。还少点，鱼口不是很多，而且个体也不大，不好钓。嗯。好。全部打龟呀！啊，行情不好。个个都在打龟的状态。咱们是有数量没有质量。嗯。目前就看见猴哥钓一条大，其他人都不行。还得放电。啊。什么呀？啊。这个点不错哦。啊。刚过来就有鱼。越拉越细。我去，赶紧关掉，有点丢人。黄瓜啊，这叫黄瓜，知道吗？你不要再讲了。哎呀，放！哇，大黑钓！啊！干嘛要回家了？是不是？猴哥，够吃了，回家吧。我给你5块钱，你把那个钓鱼给我。鲈鱼吧，鲈鱼。不大。主要是今天咱们没钓到什么鱼，得稳一点。啊。哦哟，可以。可以。前场最靓的仔了啊！有2斤多吧？没有2斤多。1斤5、6。哦，可以。赶紧，我也弄一个啊。有点小尴尬，鲈鱼啊不带这么玩的啊！我改了鲈鱼的钓子，结果不动了。哎，这个鱼也是很会欺负人的。起分了，再没鱼的话就要收竿了。走。无情。大风天啊，真的是没办法搞，有鱼的地方都去不了。收竿吧，潮水过了。嗯。是吧？现在潮水特别大。走。小心点，你人会被吹进海里。就一条鲈鱼能看。嗯。其他这些小奶钓不要，太小了就不要，能收的给它收。为什么现在才放哈？之前有个网友讲说，钓到小的当场不要放，等收竿的时候再放。小心点。这个鲈鱼的边上非常的锋利，大家抓鲈鱼的时候，这个地方一定要小心，割到的话基本上都是很深的伤口。
OK 了，总共就这一点点了，保本了。差不多，亏个工钱。回家。反正都已经卖了，都是有人要的啊，都已经卖了。